艺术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创造，它和文化呀、知识啊、技法呀、技术一毛钱关系都没有。 抽象艺术呢，在西方艺术史的历史当中，它是一个反传统的东西，而且它是和那西方这个工业革命有关系，个性化、个人主义有关系，它会更深层次的反映你的这种生命自由的状态。无论什么样的这个绘画作品，首先是要用眼睛来看的，而不是用思想想的。从小我们的教育啊。 实际上等于让我们更多的呢相信叙事，就是用思想、用逻辑去判断这个事儿。绘画艺术是最不需要的，就是这种叙事或者逻辑，它第一需要的是直觉，就是眼睛的一种观看方式。你要相信你的眼睛的时候，你就很容易理解抽象，也很容易就看懂一个作品。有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个很暴力。 会觉得自己有刺激，实际这些东西都是这个画面给你带来的。它所有带来的东西，那我们要顺其自然，你要顺着它，顺着你的感受。学习艺术的过程呢，就是发现自我的过程。你什么样的人，你就会画什么样的画。这个艺术要和人要融为一体，而且你这个融合的越好。 你表达的那会越真切。我的创作呢，大致有四个阶段。一个阶段呢是90年代，就是纯抽象，就数字抽象。这个抽象强调的呢就是画面的律动性、节奏感、自由度，形成的画面呢比较有张力，从无序当中变成有序。第二个阶段呢就是和波普有关系，实际和今天现实生活有关联。 那个时候呢，比较注重环境啊，一些政治问题啊，做招贴啊、广告啊，我觉得那个时候对那些东西比较敏感，所以做了大量的这个拼贴性的绘画。2000年以后，对中国的文化又重新认识啊，又反思，再创造，所以就形成了就潜匠系列、青绿系列，这个呢都是和中国这个传统的染色方法有关联的。同时图像上呢，大部分都是用的中国的这个。 传统的山水，然后形成一个新的一个面貌。最后这部分呢，批评家这个何国彦先生，他说是属于观念抽象，就是可能我是为了一个想法或者一哲学方面的一种理念，或者对东方文化的更深层次的探求，去做的这个现在这种纯抽象。 最近创作的作品，应该说是和观念抽象有关的。实际这个我更多的是希望把这个东方文化的精神更深层次的融入绘画当中，不是简单的看一个符号，有一个山有个水，更多的是把一种跟生命、跟血液有关的东西渗透到绘画的内部。 今后我觉得可能还是会有很长的路要走，但是呢，我想可能越来越会重视自身的文化，更多的会关心中国文化传统上面的一些优秀的东西。我画抽象绘画，是不断的在证明我的存在。